大家好，我是749局生物类特殊效果声音设计师邵航。首先是异族，希望它是一个有神明感的一种生物，更神秘一些，更未知一些。就是马山可以看到它，大家是感受不到它存在的。作为观众的视角来看，觉得有一种好像不存在于这个人世间一样的声音，很玄妙的感觉。是的，我设计的时候分为2个部分，一个是它的语言，因为时间很有限，所以我没有办法找到一个语言专家来帮助我重新设计一套语言。那在这个情况下，我们把中国所有的少数民族，我们查了一遍，去翻阅了很多资料，大概把少数民族语言全部找寻出来，然后我们去挑选一个最适合它的一个。这是哪个？叫满通古斯语族，它在中国是新疆，然后东北那边都有它的族群。我们找配音老师、配音演员来跟着它的去标音标，然后一点一点去把它学出来。另外一部分是导演希望它有一个符号，因为异族它不是一个真实物理形态出现在这个电影里边的。那导演是希望它可以有神秘感，然后有一个专属于它的一个音色，算是一个符号。所以我在创作过程中在找寻很多乐器，我最后选择了一个乐器是叫迪基里杜管。你这个语言，然后还有这个乐器都非常的小众。这个乐器它是在澳大利亚的一个部落，算是3大古老乐器之一。然后发现这个声音很古老，听着就会很古老，很有神感的这个感受。是这个吗？对，这么长啊？对，它是拿树做的。我这种乐器在当代已经很少见了，它非常非常的古老。我可以简单的演示一下，我去大概学了一下它的吹奏方式，因为它的吹奏方式没有很复杂，它其实是用上嘴唇、下嘴唇，用那种气息来去做抖动。从这个乐器的底部，它是会更清晰的能听到它那个低频，就这么的古朴，这么原始。所以我也是比较喜欢它的最原始的这个声音，所以我没有给它做特别多的处理，我尽量是保留它的本身的特点，然后再用一些软件加一些效果，让它达到这个电影院能听到的那种又神秘，然后又空灵，然后就是很像神感的一样的那种氛围。那说到0号生物和小蜘蛛，然后他们在进行语言系统的设计，然后包括他们自己的氛围感的环境音的时候是怎么创作的？语言上边从异族延伸过来的，就好像不同地方的地方性语言，所以我稍微给它进行了一些改动。我们听一听吧。啊，好，这个是小蜘蛛的。这个声音就很科幻了。小蜘蛛呢，可能它本身是反派，那我希望它可能会整体邪恶一些。对，我自己也在找很多符合它身体形态的身体材质的一些东西。后来找了这个史莱姆，我需要拿起来，然后一直去抓它，它里边会产生很多气泡，在气泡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它的声音就比较接近我觉得像小蜘蛛的那种特性、那种状态。它是有很黏腻的感觉，它同时有一种挤压的空气的感觉。所以听你说完之后，我觉得这声音创作并不仅仅是我们纸上谈兵，有的时候生活的积累特别重要。是的，我们其实每一个声音，可能我都会把它记录到我的脑海中，算是一个职业习惯了。说完了小蜘蛛，再说一说0号生物吧。0号生物其实它的语言和小蜘蛛也有一点点区别，语言音色是会更厚重，但是有区别于异族，还是情绪很强，还是那种邪恶的情绪。
它可能多了一些低频的感觉，让它显得它的体积更大，会更让人害怕的一种音色。所以我在它的身体上面其实用了一个单独的一个乐器，叫雷音鼓。我可以给大家听一下，单独听它的声音，就像那种地壳在震，而它还带有一些金属的音色。就是很难想象这种声音是从一个小乐器身上散发出来的。对，就很有意思。当然，后期还会用插件去把它做得更大、更低沉。但你当时录这个声音的时候，你需要有一点点演奏方式吗？还是说你只要让它自然地发出这种声音就可以了？可能根据不同的画面形式，我主要是让它从弱到强的一个变化，有这种怎么控制？你看你轻一点晃动它就会很弱，但如果上来就是那摇摆式，它可能就会很强烈的那种震动。是0号生物它所用到的乐器种类是最多的吗？它用到什么吗？还有一个是0号生物的叫声，我是用低音贝斯去做了一个它的叫声，是为了让它凸显它的那个叫声的特点。在其他电影里面也尝试使用过，比较著名的就是哥斯拉，因为它的腔体很大，它的这个调足够低，它就会有这种共振共鸣。那我们再来说一说怪鸟。这只怪鸟它发出来的声音有一些特别有意思的创作过程吗？所以大鸟其实也是我在整个设定里边用的时间最长的一个生物。我最后选择了一个叫死亡哨笛来去做它的比较有特点的一个部分的叫声。我其实有购买2种，它的特点就是会让人可能会觉得很扎耳朵。我可以大概给大家表演一下。对，它穿透力很强，非常强，但是它可能单独这样是没有什么特点的。那所以我在这个基础上，我用了一个也在抖动的一个感觉的一个音色。对，用这种方式就可以把它的这个抖动感给做出来。怪鸟它的脖子很长，所以我在想模仿它从这么长的管里边发出的声音。所以我又有一次发现了有一次这么大的一个。找了一个这么大的这么长的一个管，我就觉得这个还比较像，我觉得体积好像差不多够了。所以说在这部影片当中，无论是它的比较独特的科幻感觉，然后还是它的宇宙观所创造出来不同的生物系统和体系，在声音创作方面都让我们看到了更多的可能。然后再一次感谢您的精彩分享，谢谢。谢谢。